各位朋友，美国呀，现在呢，人人都说美国的就业在增长，股市呢也在上涨。可是呢，身处美国的华人，你家里边什么情况自己清楚是吧？你的工作是不是压力越来越大？挣的钱是不是越来越难？啊，物价是不是越来越高？那美国的这些数据怎么越来越好看呢？这就不知道了啊，美国估计也有统计局吧？啊，那么我们前一阵儿说了，我说这个硅谷啊，清华杀妻案，她的丈夫陈立仁肯定是单位上出事儿了，单位上可能要解雇他，而且呢，因为解雇这个事儿和妻子可能是在经济上还出现了一些纠纷。那房子毕竟那个，如果俩人要是真的感情出现裂痕了，怎么分呢？啊，现在这个自己又面临着失业啊，如果是这房子全按照美国的法律来讲的话，那肯定偏向女方啊，那都拿走了啊，是吧？家里边即便自己家里边在中国是高官，啊，心理上也受不了，心态也变了。有人说，哎呀，这是华人，华人呢就是想不开。可是呢，陈立仁的邻居，一个印度工程师，比陈立仁还狠。刚刚爆出来的一条新闻，各位啊，就是陈立仁所在的硅谷。陈立仁前两天刚刚上庭，戴着一个防自杀的头盔，他那个现在过完堂，还没说怎么着呢，又出了一个类似的杀妻案。不过这回啊，是三哥的，印度的，啊，这倒不是华人啊，各位。根据美国媒体这个报道啊，说这回啊，比这个陈立仁这个案件惨多了。两个4、5岁的双胞胎的儿子和妻子，还有印度工程师自己，一家子灭门了，这叫自灭门。各位啊，是脸书的工程师，在他们这个湾区的家中，自己灭门了。你看，满都是这种报道。这人叫谁呢？叫阿南德·亨利，印度的一个 IT 工程师，跟陈立仁是一个职业。你说陈立仁家的风水不好吗？哎呀啊，你看这房子都这么像，各位啊。这是这印度工程师的房子，看见没有？这个是清华杀妻案陈立仁的房子。说这个硅谷是就是风水现在已经坏了，对吧？硅谷现在一片愁云惨雾，到处裁员，所以硅谷的这个所谓的命案开年儿就发生了多起。这个呀，我们看看啊，本周又有一个37岁的前脸书的工程师杀死妻子和4岁的双胞胎儿子以后自杀了，这也引发了人们对高科技公司员工的心理和精神压力的热议。啊，你再怎么热议，那也是被开除的命运呐，那你被开除了，没收入了，你怎么心理疏导啊？输出印度37岁的阿南德·亨利和38岁的妻子爱丽丝，以及他们的双胞胎，被发现死于加州圣马特奥价值210万美元的家中。本周一早晨，警方接到报警，称担心这家人的安危和下落，跟那个陈立仁是一模一样的呀，这个剧情。也是有人报警说，请求警察去福利检查。警方9点13分赶到这栋房子进行福利检查，他们敲了敲门，没有人回应。于是他们从一扇没有上锁的窗户进入，随后发现这对夫妻死于枪伤，丈夫旁边有一把9毫米的手枪和一个上了膛的弹夹。另外，在一间卧室的沙发上发现了两个孩子的尸体。警方并没有在孩子身上找到任何的外伤的痕迹，可能只窒息或者是中毒、药物过量，最终的结果还在等
法医的确认。一开始曾有报道指出，这一家人死于煤气中毒，但是警方的发言人指出，这是一起谋杀自杀的事件。这家的朋友和家人证实，死者双方男女都来自印度的新移民。美国是地狱，美国是天堂，反正新移民地狱多于天堂。也跟陈立人一家一样，曾在美国名校留学以后，留在了硅谷。记录显示，丈夫曾是脸书工作过1年半，此外还在 Google 位于桑尼维尔的办公区工作了近8年，一直担任软件工程经理。女方呢，则在另一家 IT 公司担任数据科学经理。这对夫妻呢，曾于2016年12月份提出过离婚，是女方提出的，但显然呢，婚姻关系并未结束。后来夫妻呢，不但没有离婚，还生下了一对双胞胎。Information tonight on the four bodies found in a home in San Mateo. We know more about the victims and what police say they believe led to their deaths. KTVU crime reporter Henry Lee live tonight outside the San Mateo Police Department with the very latest. Henry. Yeah, just an unthinkable tragedy. Four lives lost, including twin boys just 4 years old. KTVU has learned from sources the deaths of four members of a family in San Mateo are being investigated as a triple murder-suicide in a neighborhood unaccustomed to such violence. Unimaginable that that would happen. Sources tell KTVU a 37-year-old man is believed to have shot and killed his 38-year-old wife in the bathtub of their home near 41st Avenue in Alameda de las Pulgas before turning the gun on himself. They located a firearm also in the bathroom. Police found their four-year-old twin boys dead in a bedroom. Sources tell me they had not been shot and the causes of their deaths are under investigation. There was no note, and the motive and all of that is under investigation, and all of our detectives are still actively investigating this case and trying to figure out the motive and what caused this. According to the man's LinkedIn profile, he started his own AI company after working as a software engineer at Meta and Google. His wife worked as a data scientist at Zillow. I'd always hear the kids playing in the backyard, so it's just really sorry. It's just hard to know that I won't hear their little voices anymore. This woman, who didn't want to be identified, is a neighbor. She says the children's grandmother made a call to police on Monday morning, asking to check on the house because she hadn't heard from the family in days. A nanny for the kids, reporting for her first day of work, couldn't reach the family either. Police went in and found the four bodies. They had asked you if you heard gunshots? Yeah, they asked if I, yesterday the investigator asked if I had heard gunshots. But you hadn't? I had. I didn't know it was a gunshot. I thought it was a firework. Neighbors say they're in shock over the tragedy. Heartbroken for the family, the loss, saddened that the two children. If you're a parent and you're taking your own children's lives, you must be in a really desperate place that unfortunately, you know, that they didn't feel like they had any other place to turn. Now, I've learned that police recovered a 9mm pistol that was legally purchased several months ago. At this hour, the names of the four have not been officially released. Live in San Mateo, Henry Lee, KTVU, Fox 2 News. That's a tragic case there on the peninsula. Henry, thank you. Well, 这对夫妇啊，半年前呢，丈夫亨利从脸书离职，开始自己创业，并成立了自己的人工智能公司。在企业的介绍中呢，他的公司呢被描述为为企业提供私人训练和服务，生成人工智能模型，满足其特定的业务需求。截至发稿前，该公司的网站已经关闭了。这个就是美国的经济表面上繁荣，实际上自己在这个时期离职了以后出来创业，把自己的积蓄全都赔进去了，公司倒闭了，受到了极大的刺激。然后呢，妻子呢再出现一些别的问题，或者说看到自己的男人创业失败了，是吧？然后呢，产生了一些别的想法之类的。而且呢，在美国，只要是离婚，带着两个孩子的妻子，房子肯定是归他，男子呢肯定会净身出户。这就是美国的法律啊啊，这个没办法，这是没办法的事儿，而且没准还得
给妻子和两个孩子抚养费。如果妻子真的是变心了的话，就像陈立人一样，男人在美国绝对是弱势群体，尤其是已婚的男人，各位啊，真的啊。本来华人在美国找女人就难，对吧？然后再碰上一个自己的妻子变心了，自己在穷困潦倒一无所有了，面临这可能就是这个印度工程师惨案的由来，和陈立人几乎是完全一模一样，各位啊，完全一模一样。资料显示啊，男的曾经一度住在纽约，是演讲会的成员，这是一个非营利组织，专门教人们如何克服公开演讲的恐惧。在搬迁到案发住宅之前，亨利一家在旧金山至少住过四套公寓，只有孩子们出生以前，他们最终搬到了这套200多万美元的小房子里边啊，和那个陈立人是一模一样的房子。这是湾区一个富裕且安静的社区。警局在一份声明中说，根据我们目前掌握的信息，这是一起孤立事件，公众没有危险，因为我们确信案件的责任人就在家中，自己灭门的，跟陈立人的那个说法是一模一样的。我们这小区依然很安全啊，你们放心吧。啊，这个是这样，远在印度的一位亲戚告诉新印度快报说，这对夫妻呢是死于空调系统的漏气儿啊，说是空调系统漏气儿还能煤气中毒吗？你家的空调是使煤气的，所以阿三嘴里边没一句实话。这种说法很快就被推翻了。这家人的双方正从印度赶往美国。资料显示，亨利的爸爸是印度喀拉拉邦的法蒂马塔纳国立学院的前任校长。他爸爸是印度的高官，陈立人是中国的高官，来到了，把自己的孩子送到了美国的硅谷，一块儿送进了地狱，包括自己的家人。哎，好吧，同样都是精英，同样都是来到美国上了名校，毕业以后湾区有高薪的工作，这些外表看似光鲜亮丽的移民的家庭背后究竟发生了什么？但是这一次一次的新移民血案的发生，人们究竟是要问哪里出了问题？这样的悲剧反复的上演，朋友们，你能告诉我哪里出了问题吗？橘生淮南，橘生美国，是不是这个原因呢？各位，点个订阅，咱们下期再聊。